周六清晨，中国天问一号探测器成功着陆火星，标志着中国成为了继美国之后第二个在火星着陆的国家。在天问一号探测器接触火星地面的瞬间，总设计师张荣桥哭了。张荣桥为何会激动落泪？针对人类下一步是否能够火星移民，张荣桥又是如何看待的？来看看报道。周六，天问一号成功登陆火星，中国首次火星探测任务工程总设计师张荣桥难掩激动，忍不住落泪。这一幕正好被国家航天局的工作人员记录了下来。当天，张荣桥做客《白问》节目，对话白岩松时，道出了其中的汗水与泪水，坦言既有甜也有咸。这个目标，我们如期圆满实现，这也是我们完成了对国家的承诺，除了激动之外，那就是释放。因为这么多年，为了这么一个目标，我们的全体的研制成员们、队伍的同志们，承担了巨大的压力。成功了之后，得以释放，所以眼泪有甜有些。天问一号的降落地点为火星北半球的乌托邦平原，这也是起初设计的首选地点。期间经历了被称为恐怖九分钟的减速、悬停、避障和缓冲过程。对此，白岩松将理想的状态比作十环，向张荣桥提问：天问一号的着陆到了几环？那么着陆火星应该说是我们这次任务里边最关键也是风险最大的一个环节。我们今天凌晨1点钟开始，就是开始实施了今天最后的着陆过程。到今天早晨7点18分，我们成功着陆。这一过程当中，环节非常多，但是我们实施的结果来看，可以这么讲，堪称像教科书那样的精准和顺畅。十环甚至10.1，应该说不低于十环。天问一号的着陆点之所以选择乌托邦平原，除了出于安全角度考虑外，还由于这里可能是火星古代海洋与大陆的交界点，可能会获得更多关于火星地貌等信息。英国《自然》杂志刊文认为，在接下来的3个月内，祝融号火星车将完成对火星的测量，因为其本身携带着可以穿透地表的探测雷达，这将揭示着陆区域的地表形成过程。意大利博洛尼亚射电天文学研究所的行星科学家罗伯托·奥罗塞表示，运气好的话，中国的探测器可能还会检测到标记有永久冻土的西伯地平线，这将提供有关火星近来气候变化的解释，并揭示曾经进入地表的古代水的命运。火星车着陆之后，前3个月，所有的载荷都开机，所有的探测数据都得到了，通过环绕器传输回来之后，我们把这个时间，接下来时间就让给环绕器。火星被视为人类移民和获取太空资源最具潜力的地点，美国的多项深空任务也以太空殖民为目标。马斯克旗下的 SpaceX 计划曾提出，在2024年将人类送往火星，并在2050年之前建立一个可以自我维护的人类殖民城市。2017年，特朗普批准了阿尔特弥斯计划，提出在月球表面建立永久性的居住基地，为日后登陆火星做准备。不过，张荣桥指出，火星移民不科学。对于火星移民这件事儿，一定要科学的看。所以呢，移民火星，我认为呢，作为科学幻想，可以。但是说，谈火星移民工程，我就觉得是不科学了。如果我们有改造火星的能力，移民火星，我们是不是可以花点时间精力把我们的地球打理得更好一些呢？火星的环境跟我们地球相比那差了远了去了，我们人类赖以生存的氧气没有，温度跟我们地球相比更为恶劣，我们人的生存
就是最基本的条件难以保证。法新社认为，天问一号探测器成功着陆火星，是中国在2008年首次实现太空漫步后最令人吃惊的太空领域探索成就，是中国科技迈出的一大步。德国之声电台也指出，航天器着陆火星的难度相当大，但是中国取得了成功。火星表面着陆的难度主要在于地球与火星之间的遥远距离，以光速传播的无线电波需要几十分钟才能来回一次，导致地面人员无法实时控制着陆过程，一切步骤都只能依赖于探测器的自主操作。航天政策分析师戈斯瓦米接受《华尔街日报》访问时说，此次任务向世界发出了信号，显示中国已追赶上美国的航天探索能力，并且可以成为美国以外航天领导力的另一选择。新加坡联合早报发文指出，火星探测是全球公认的高难度航天科技项目，中国是第一个首趟探索火星任务就取得成功国家。中国此次一步登火星，将坚定中国推进深空探测的信心和决心，也凸显其航天能力正迅速追赶美国。探测器成功降落火星表面，然后这个祝融号也开始执行任务，这整个过程来讲，那对中国的航天事业来讲，等于说肯定了它本身的技术团队的能力和能量，当然也对未来后续的太空计划、航天计划，那我认为会打下这个非常好的基础。